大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做着歹田望下冬，娶着歹某一世人。伊的意思是讲，做田人若是运气歹，规年烫天拢无啥物收成，干那会当鼻仔摸咧，仰望明年会较好运。若是娶着歹某，就无法度仰望后冬啊，因为这是一世人的代志。古早社会的人较保守，若真正嫁娶的对象无理想，干那会当忍耐一世人。所摆即句话，定定会用来劝人竞选对象的时阵，就爱较认真咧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